先生，您是不是来过我们店？啊，没有。啊，老板。啊，是你啊，先生。我想请您仔细想一想，我们之前是不是真的见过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店里人流量比较大，一时还真想不起来了。不是近期，可能是五年前。您仔细想想，这件事对我来说真的很重要。五年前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请跟我来。一般来我们店里的情侣啊，我都会帮他们拍照留念。也许你在这里能找到你的照片。这里原来应该有一张照片的，对吧？哎，怎么少了一张啊？老板，我还有一件事想请你帮忙。